大家晚安，我是淡水文化基金会许惠明，欢迎大家来到这个古迹园区。我们淡水文化基金会这个长期参与淡水的文化运动。今天各位看到的这个古迹园区是我们过去推动文化保存的一个成果，因为这里差一点会变成交通部快速道路的牺牲品。我们是在这个运动过程里面争取把这个古迹保存下来。那么这个古迹保存之后，公部门编列的经费，所以各位现在看到的是新北市政府花了1亿5千万整修完成的古迹。我们让它在这里，一方面是作为一个生态的博物馆，另一方面我们在这里创办淡水社区大学。淡水社区大学在这里开办有从2001年到现在进入第12年。我很欢迎我们今天这哲学星期五在这里举行，希望大家呢可以充分交换意见。我们再热烈掌声，谢谢徐董事长。那现在我们就把时间先交给直接请柳林医师。现在就讲说直接讲天下为公之后，好像有点急躁，可是我就觉得他们是有做好很多准备的，他们应该有一步一步计划。那能不能告诉我们说，从你对于这次运动的观察，以及到下一个阶段想要做什么？那我们先谈谈你对于这次运动观察，好不好？好，谢谢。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站着讲话哈。其实我先讲一件事情，大家记不记得我们昨天在那个自由广场，在中正庙底下，我们挂了一个布条，我们请很多朋友一起坐在那个中正庙上面，然后挂了一个天下为公布条，然后公民路线完全你可以像古猫长期来看那个布条，很多人对那个有印象哦。其实弄那个东西工程非常浩大，你要先派人去那边偷偷那边量那个 size 大小然后赶快去批那个布，你知道那个布要特别的那个缝制法，那个布成本就2万多块，然后半夜的时候去家乐福买油漆，然后半夜在那边在路边写这样子，好，那整个是非常耗费心力的。我们在写这件事情的时候，那个时候我就跟我们的朋友讲说，我们一定要跟我们活动的人讲说，你一定要赶快写，不然来不及写。等一下我们天下为公拿出去的时候，变成天下为八我们隔天大家出来变天下为八，隔天我们就上4大报的那个头版头，那个就会非常震撼画面。很好，我们想想，没错啊，现在这个国家是真的天下为公吗？没有嘛，对不对？天下为公，我们来想想看，这里有可以写字吗？没有好，没有关系。我们现在看公这个字是不是这样写？1、2、3、4画。我们可以把它想象，公民权不是选举、罢免、创制、复决吗？我们把它当做这个4个字的话，那我们现在我们国家现在天下为公了吗？没有，对不对？我们现在只有选举，连罢免都不太行，所以我们现在只是8字纲有1撇而已。好，我们现在这个国家没有天下为公，现在只是8字纲有1撇。我们接下来要做什么事情？你看一个8字只有1撇的时候，根本撑不住根本撑不住，权力没有制衡嘛，对不对？你可以看，现在如果说现在只是这样子而已，它就倒下来所以就跟我们现在国家的状况一样，我们用选举把权力交出去之后，政治人物根本不理你，选上之后他就只听党意，只听马意，只听自己政党，不管是国民党、民进党或者台联，他们都是一样的。基本上就是听自己的政党，没有在听人民的意见，所以我们必须要有另外一个就是罢免权嘛，所以我们才会在昨天提出要把罢免权的门槛下降，让罢免实际上成为可行。如果我们再补上这一撇，看起来是不是比较稳一点？好，这个国家应该看起来比较稳一点。那接下来的创制复决呢，把它补上之后，这个国家才是真正的天下为公。所以我们的理想想象就是希望赶快把这些东西都补上，让这个国家真正成为一个民主法治的国家。其实超紧张的因为他们说玉山是黄国成老师，我就跟你们，没关系，我们都很紧张。因为我其实大家知道我不是学什么法律或哲学，然后我没有很多政治或者法律的词汇这样子的一个训练，然后我就是
只是一个很小的医生，刚毕业刚退伍的医生而已。那对我来说啊，我来参加这件事情，事实上是我觉得身为一个公民应该要做一些事情。我在学生时代的时候，我就是一直在想说，我要怎么样去当个好医生啊？要怎么样当个好医生？我刚进大学的时候，1年级，那个上学期的时候，我非常认真念书，念完之后成绩出来，全班13名。我心里面想讲，头前10年按照读的，那有可怜。我高中以前就是我只要认真念书，不是第1名就第2名，怎么可能13名这种数字会出现？后来我就想想看，应该念书念第1名的，不一定是第1名的医生嘛，很阿甘的想法。后来我就想说，那到底什么是一个好医生呢？我就开始去追寻这件事情。追寻这个过程中，我就发现啊，对，医师应该是要对一个病人的他的生理的、心理的、社会上的各个环节都能够照顾，然后他是一个专业的助人者，他必须对这些东西给予一个专业的回应，那我们才能够真正的去照顾把一个患者照顾好。我觉得这是一个做医师基本的事情。那我们要从哪里去学这些东西呢？生理啊，甚至是病理、药理什么东西，我们在医学院已经读7年了，这个东西大概不缺。可是有关心理的、社会的，我怎么跟这些人去做交流？事实上，以医学生来讲啊，大家都会觉得这一群人就是从小到大就搞读册，他跟一般人好像活在不同世界。他就是在资优班念医学院，然后你看身边同学几乎都是，家里面背景啊，或是至少他得到的国家社会资源都是相对非常多的。可是我们的患者其实常常跟我们活在平行世界，所以我想说，那我要去哪里了解这些人呢？后来我想到了，那我就去抗议的现场好了，因为在抗议的现场，事实上就是在这个国家的体制，或者是各个不同的，就在这个体制下面最弱势的一群人，他们会在那里，所以我就去。我报名那些活动的时候，我其实是个超熟啦，我都不敢去最前面干嘛。就是我以前参加过农政，他们在农委会那边丢鸡大便的，大家在前面丢鸡大便的时候，我在医务站底下，然后合适的时候也是一样，我都在医务组那边。那我在那边就是跟大家聊天。在那聊天的过程中，我终于理解到，在社会上跟我是不同背景的人，大家是怎么样去想象，然后希望这个社会是什么样子的。然后在这个过程中，我们增加很多彼此的交流。所以我觉得那个时候我就了解到说，我自己认为啊，我觉得我作为一个公民，我想要做的事情就是希望。让这个社会上的人大家都能够温柔相待。我觉得我们既然都生活在这个地方，为什么我们没有办法温柔相待呢？所以这是我最原始的一个想法。在7月20号那天有个国防部抗议，事实上有一些脉络可循，因为在7月的时候，那个时候我还在当兵，在我退伍前3天，洪仲丘死掉了。洪仲丘跟我是同一天同一天退伍。我是狱官啊，是狱士嘛，所以我们都是大专考学院官狱士。我们同一天退伍。那时候我想说，我剩3天就要退伍，有一个人回不了家，怎么会是这个样子？就过了几天，后来发现有一个医官，姓吕的医官，他被军方移送法办，说是因为他救护不力。结果那个时候我就哑公了，因为那个姓吕的医官在新训的时候睡我隔壁，他就睡在我隔壁。我知道他是一个非常木讷寡言，可是做事很认真负责的，绝对不会是像军方讲的那个样子。后来我就抓狂，我就说我要出来办一个抗议，就找很多乡民来参与。当天就有几十个人来报名，他们就寄信给我，跟我说他们要来参加这个活动。好，那我就说好，那我们就隔天开会。开会地点我就选在南京东路捷运站附近一家咖啡店。为什么选在那里？因为离我家最近。那结果就这样子而已哦。隔天就有39个人，就来加入我们的行动。那在那一天的行动过后，那天我们就开会，就决定我们要做一个叫公民1985的组织嘛。那1985事实上就是国防部的申诉专线，那我们就是利用这样子
一个数字，因为我们都知道在阿兵哥没有人会打1985，打1985只有2种人，第一种人是刚进去的时候懵懵，你知道黑北塞卡，另外一个就是刚快要退伍的人，他有时候还会在营区门口，刚出营区门口就赶快打。因为它事实上是一个没有当事人保护机制的申诉制度。如果你被连长欺负你去申诉，你连长就从国防部查下来，是连长在调查你，这是哪招？所以这是没有一个保护当事人机制的东西。所以我们用公民1985是代表针对军方跟政府的一个控诉。那我们的组织，刚有提到我们的组织我们组织其实是非常的松散，我们都是一个任务性质的组织。我们在这个群体里面，所有的人，我们在做决策事情的时候，我们基本上是共识决、多数决，所以你会发现我们这个团体是非常的柔性的，所有人都可以来加入我们。可是有一种不能加入我们，就是你一定要坚持你的意见，你完全不跟任何人做妥协的人，你大概就没有办法。例如说，你来这边，然后大家决定要这样做了，我们决定要来做洪仲丘的运动。这个运动，然后要说我们要审军审法，然后他就问你说，那你觉得台湾应该要统一还是独立？然后你如果跟他意见是不同的，他就觉得不能跟你这一群人相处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大概就没有办法，因为我们会发现现在公民运动有些事情蛮奇怪的，一样反核有统的反核，有独的反核，对不对？大家都知道这事情，核这种东西有统独我们也是觉得蛮莫名其妙的。所以我们希望说，大家可以把一些自己未定论的东西，大家可以去搁置它，一起去解决我们9%，我们用95%我们那么相信的部分，我们去拥抱在一起，然后合力去解决一些问题。那些东西剩下还没有定论的东西，是可以透过时间大家去交流沟通，然后再去解决争议的。所以路线的方面，我刚听到很多朋友有提到说，我们为什么会选择这样子的一个路线？事实上，我们在做这个决策的时候，就是因为我们的团体里面的人是很多的，有蓝的、有绿的、有统的、有独的、有左的、有右的，都有。所以我们做出来的一个决策，我们希望它就是一个接近公民社会的一个，整个公民社会的一个缩影，不会是特定的一个族群的人的想法。所以我们希望我们的做出来的行动也是像这样子，能够吸纳最多的社会多数的意见，一起来改变一些事情。所以我们的做法大概就是像这样子的做法。那有些人都会觉得说，我们的行动看起来很温和，或者是快闪。我们会听到很多这样子的论点啊，我们也非常欣然接受。因为事实上，我们这一群人，事实上就是社运的童子军啊，在场应该很多人经验都比我们还丰富非常多。但是我们觉得这不是一个重点。如果说今天我们不快闪，明天今天开始，明天开始我们去自由广场静坐，我们要做30天，谁可以来？现场谁可以配合我们这里？你休学啊，你嘞？人家就休学，所以人家可以陪做30天。事情，他是说，他说要做30天，你不做，那就麻烦了。不是每个人都能够去做这件事情。那我们在做这些社会运动的时候，示威是一种方式抗议是一种方式。那我们怎么样让最多人能够来表达他的意见？有时候给你回应，有时候没给你回应。他给你回应之后，接下来会以拖代变，就像洪仲丘案之后，军审法修过之后，还有一些后续的修法，现在在立法院，吴玉生，还有国民党党团的人都还在打这件事情，所以你会知道，他们就这样以拖代变。所以后来为什么公民985会在10月10号要做这个天下围攻活动？很多人讲说你们不是在管军中冤案的吗？军中人权的吗？你怎么会来管这件事情？事实上，你就可以看透这个政府跟这个政治荒谬的本质，就在于说，他们就是以拖代变，他们所有做这些事情的一贯的做法就是这样。就像3年前大伯朱阿嬷，大家都还记得他自杀之后，吴敦义说原地原物保留，还有一个白纸黑字。3年后呢，大家忘记啦。台湾人最厉害的事情就是今天公祭，明天忘记。
哦，真的就是这样子，大家忘记了嘛？3年后他们就趁天赐良机给你拆掉了。军审法，我们如果说没有后续的去推动，他会不会就给你利用很多行政规定啊，包括很多方式，让这个制度再往回走呢？会不会？我们相信是会的。所以你要怎么样解决这个根本的问题，就只有把国家还给人民。所以说，我们今天才会出来做这个天下为公，还权于民的这3个诉求。这3个诉求，我想大家应该都已经知道我们的那些诉求，我在这边就不做太多的赘述，这样子。那我是想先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然后我看看大家有没有什么样的问题，然后我们可以跟大家做一些回应，看看大家之间彼此。刚刚有学生是不是有说到这件事情，就是有关升旗这件事情哦。事实上，当初在我们自己里面起了非常大的争论，我们大概花了好几个晚上，都在讨论这样的一件事情，到底要升什么样的旗帜？我们原本想要升的就是中华民国国旗。为什么我们要升设青天白日满地红的这一面旗呢？因为我们要修的这个事情，你要修的是中华民国宪法、中华民国法律，你是基于这样子一个架构下去修这个东西，所以可能升这样的旗帜，我们可以影响到的人，我们要影响到的人是，以现在年轻人来说，很多人啊，你在出国的时候，不管你是认同台湾是一个台湾国，或是中华民国，很多人都会带一面这样的旗子出去。我们真的吗？还蛮多学生现在都在对主张台独的人也会带，他还是会带一面这样的旗子出去。是讽刺的意思吗？不一定，没有，还是说认同的意思？因为事实上是一些争夺的一个关系。我们这面旗帜在国外一直被打压的状况下，你看到很多的留学生，即使他认同的不是这一面国旗，他还是愿意出来为这一面旗帜去奋战。那其实这件事情就让我们想到说，有没有一个可能是这面旗帜可以得到一个不一样的诠释方式？例如说，今天中正纪念堂蒋介石那间庙要不要拆掉？即使你不认同蒋介石这个人，这个铜像是不是一定要拆掉呢？不一定啊，他留下来之后，它可以变成一个威权时代的一个遗迹，告诉以后的人说，我们的这个国家是如何走过来的，是一个方式。所以我觉得很多历史的角度，是历史有史观是每一个人去做诠释的，没有一个史观是一定的。那如果说我们在讨论事情的时候，就是认为说，我觉得我的史观就是最正确的，然后你看的一样的事实，然后你的史观跟我不一样，然后我就说你也袂甲册，你唔捌，你看了无够济，你唔了解，那我们之间就没有任何对话机会。所以我们希望说，想办法去找到一个最大的公约数，去让更多的人出来，让更多的人出来，对我们来说有很大的意义。你想要改变的人是谁？如果今天这个行动升的是一面台湾国旗，你觉得会是谁出来？有台湾国旗有吗？如果假设，如果说明这个东西，那个1985的公民旗会变台湾国旗。没有，我们没这个意思哦。那只是说，我们如果升了一个像这样的旗帜，会是谁走出来的？这些人是你想要影响的人吗？可能不会是，我觉得一个行动我们认为说一个运动，重点的不在于说它的形式是暴力，或者是非暴力的形式，或是其他任何的形式，是快闪还是持久什么的，人多人少都不是重点，而是在于说，在这个运动的过程中，你影响了多少人？大家都知道，今天有人穿64的那个衣服来嘛。64的时候，天安门广场上面那几十万人，你记得他吗？可是大家都记得在坦克车前面的那个人。
人多人少，我想真的不是重点。所以我们希望说，唤醒大家来，然后参与，在参与之中去产生改变。我们留下一些文字，留下一些影像，留下一些声音，去唤醒更多人对这个国家或是对这块土地，更深的一些激荡跟想象。我们在选歌的时候，我们选《你敢有听咱的歌》。为什么要选这首歌？事实上很符合我们想要做的事情。你敢有听过那个你，不是讲马英九的，不是讲刘伟的，不是。你敢有听过那个你是指所有还没有觉醒的同胞。我们希望用我们的歌声来唤醒大家的觉醒。所以说，当初我们会决定说，一度啦，我们后来没有，一度决定说我们要使用这个青天白日满地红这一面旗帜的原因，就是因为这样子。这一面旗帜的诠释权，难道永远只有在中国国民党的手中吗？你看到上面有个车轮，你觉得这一面旗帜诠释权用在他手中吗？如果以后都是一般的民众，甚至民进党台联的人来捍卫这面旗帜，结果反观国民党那个英文就喜欢讲反观，那个国民党每次看到中国人来，就赶快把这面旗帜收起来。那以后谁代表这面旗帜？国民党还有那个角色去诠释这面旗帜吗？我觉得是不一定的。所以我们认为说，那也许是一种诠释的方式。当然，大家都可以有不同的立场跟想法。不过我们希望大家就是不要有一个固定的成见在那边，否则我们可能就会把很多行动越走越小。那我们可不可以讲一下？就当然那个我可以补充一下，那个刘医师刚刚讲的，我们还记得陈云事件的时候，真正在捍卫那个中华民国国旗的，其实不是国民党嘛。所以他刚刚讲那个东西，其实他有时候国旗是一个工具，做一个工具，不管是象征的工具。那刘医师能不能跟我们讲一下说，怎么从中华民国国旗这个诠释权变成公民旗？最后这个决议会怎么变成这样？我们最后想要升一面公民旗的原因是因为我们选的那个时间点嘛，10点10分，当天我们选在10月10日这一天，那我们选在这个时间点，当天如果你把它当作国庆的话，那你应该，如果说你想要升青天白日满地红旗的话，总统府要紧就多少地方，那个有很大的国旗，你可以在那边升啊。那个真的升旗的时间也已经过了。10点10分的时候，我们是要把国家还给人民嘛，我们希望宣示真正的主权在民，所以当天我们升的就是一个公民旗。然后你看到我们有升2党的党旗，把他们升上去之后再把它降半旗。把它降半旗不是给他们 saving 啊，当然某些程度上大家可能会有觉得有那种 saving 的意味，因为民众其实对这2个政党都不是那么的满意。但是我们把它放下的原因是因为你从那影像上面看，公民是最高的，摆在最高位置。政党应该要倾听的是人民的意见，人民才是国家的主人。今天我们最不希望做的事情就是所有的民众都去含血、含泪、含尿、含屎在那边投票。大家是应该要把对政党、政治人物的标准拉高，然后让政党、政治人物符合我们的期待，我们这张票才给他。所以我们那天做了这样的方式。我们先第一个阶段到这个地方，然后我们请国昌老师